你前面不是说有被言语性骚扰？嗯，他是想要约你。约我，他其实会约很多次，我都已经就是会说，我说你确定你要这样说？约去干嘛？你没有约，就是打嘴炮。听得出来是有性暗示，其实明示的吧。没有，都会讲说，因为他主要是在讲说他跟他太太之间的问题嘛。那我觉得说，如果你跟你太太之间是这样的话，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解决？然后就三不五就会说，哦，对，我说你确定你要继续这样说吗？应该跟我没有关系吧。然后其实那时候我都有回复，就是你确定你要这样吗？我觉得你要不要把家庭顾好，就是什么什么比较好。对，那其实在这边也有学到的经验，就是事实证明再怎么样保护自己，讯息还是要留好，就是本来就不应该检讨受害者。但是我要提醒的一点是，受害者本身也可以是加害者，不是只有侵犯那是侵害，另外就是骚扰，也不是说只有坐你的大腿或是什么样骚扰，而是很多人都说，哦，你这样子什么穿这样子，你干嘛出来或是什么的这种，不然就是说，哦，你做这样子的工作，那一定是很多经验或者怎么样。那其实这些言语，很多大家会觉得自以为好笑的黄色笑话，或者是自己觉得很幽默，只有言语上，但是其实只要造成当事人不舒服的心理，都是性骚扰。你刚刚说那个人说他是想要约你去，你前面不是说有被言语性骚扰？嗯，他是想要约你。约我，他其实会约很多次，我都已经就是会说。我说你确定你要这样说？别去干嘛？你没有约，就是打嘴炮。不是听得出来是有性暗示，其实明示的吧。明示是怎么样的？想跟你干嘛吗？没有，都会讲说，因为他主要是在讲说他跟他太太之间的问题嘛。那我觉得说，如果你跟你太太之间是这样的话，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解决？然后就三不五就会说，哦，对，我说你确定你要继续这样说吗？应该跟我没有关系吧？就是这样，或者我说你确定你太太听到不会不舒服吗？嗯、然后他就说不会啦，别人是那个很抱怨太太的，对对，抱怨太太的，对啊。啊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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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然后其实那时候我都有回复，就是你确定你要这样吗？我觉得你要不要把家庭顾好，就是什么什么比较好。对，那其实在这边也有学到的经验，就是事实证明再怎么样保护自己，讯息还是要留好。我跟他认识18年了，但是还好这件事情有发生，让他知道他老婆是会生气的。只是我不知道，我自己也有疏忽，就是我错就是错在不应该跟离婚。我觉得我自己要学到的啊，在性骚扰、性侵害这方面，我要学到就是说，不管对方怎样对我骚扰，我应该要做好的就是，在知道对方是离婚的前提之下，我应该要做好保护自己的措施，就是本来就不应该检讨受害者。但是我要提醒的一点是，受害者本身也可以是加害者。因为之前就是有网友翻出来之前辉哥上小姐不吸毒的时候，就是好像有合演一个情境，哦，他教我了，对对 对, 对, 对。然后那时候网友都觉得辉哥对你有点不太礼貌，但是本人感觉是，我当下其实没有感受到，因为我就只是觉得不会演，他好像在示范，但其实我没有特别的。双方有被粉丝骚扰过？有啊，我前两三年吧，那时候我还有提出告诉，那时候我接新闻有报吧。两三年，他就是说，他就写说他到诊所强奸我还是干嘛的，就是直接演，然后已经提告了。那告的结果好像就是要，我忘记是要起诉他还是干嘛，反正就是要那个。可是因为对方的妈妈有来说，就是他们家是有困难的，那加上他的精神状况，那就说他们可以赔偿。可是其实我要的不是钱，所以后来就算了。其实我要的不是任何赔偿，只是我希望他知道这件事情是不应该继续做的。